就是这种声音困扰着车主1年了。首先，我们来看一下故障现象。我们将发动机启动，听这台车发动机的声音，嗷嗷的叫唤，发动机传出嗷嗷的声音，尤其在加油门的时候，听得非常明显，噪音非常的大。对于发动机出现这种异响声，我们先不要去检查发动机，先把发电机皮带给它拆掉，就知道毛病的所在。下面咱们就直接用手转动这个空调泵，听这空调泵传出的声音多大呀，嗡嗡的。这种嗡嗡的异响声就是空调泵的轴承出现了问题。我们的维修方法非常的简单，只需更换一个空调泵的轴承，就能解决这台车发动机传出来的嗡嗡的异响声。修理工修车，你必须做到找准问题再维修，千万不能给车主乱更换配件。现在市面上80%的车主对车辆根本都不懂，像发动机出现这种异响声，检查到空调泵的时候，都会被更换空调泵总成，根本没人给你更换空调泵轴承。现在我手里拿着这个皮带轮，内部就是空调泵的轴承，我们只需更换它就可以。这个空调泵的总成不用全部拆下来，只需单独把这个轮拿下来换轴承就可以。轴承已经准备好了，下面开始更换。这个轴承我们必须用压力机给它压下来，千万不要用锤子去凿它。这个就是旧轴承，我们下面开始更换新的轴承。换新的轴承，我们同样采取用压力机压的方式进行更换。如果你要用大锤子凿的话，很容易把这个空调泵的皮带轮打变形了。就是这么一个简单的故障，何必要修的那么复杂？车主大哥描述在当地维修，又要修发动机，又要换泵总成，又要换这换那，吓得车主大哥不敢修了。空调泵的轴承现在已经更换完毕了，下面进行安装。下面我就把所有拆下来的配件重新安装到车上，然后进行打车试验，看一看修完之后的发动机着火的声音好不好听。看这个轴承现在转起来一点声音都没有了，之前发动机传出来的嗡嗡嗡这种噪音声就是这个轴承传出来的。如果这个轴承你不及时更换，时间长了轴承爆死，就会导致空调泵损坏，那就直接的更换总成了。发动机噪音大有很多原因，有的时候并不是发动机传出来的。我们呢检查非常简单，首先必须先拆掉发电机的皮带，测一测发动机侧面这一排的皮带轮，看看有没有异响，再去确认是不是发动机的问题。说话之间，更换空调泵轴承的全过程维修视频已经讲解完毕了，咱们下面开始试车检查。来，启动。仔细听，这回发动机着火的声音真是太完美了，相当的好听。踩脚油门，之前的发动机在着火和加油门的时候传出来的嗷嗷嗷的异响声已经彻底解决了。我这种维修方法你们看了满意吗？